好，来看到花莲市有一对双胞胎兄弟档，从五月份开始，以大学生的名义，陆续在多家餐厅以各种理由骗取同情吃霸王餐。那么，超过最少有六家业者受害。那么，警方后续追查，发现他们根本不是大学生，已经受理报案，积极侦办当中。307。背着后背包，穿着大学 T 在柜台点餐，说忘了带钱包，早餐拿了就走。他那天点了餐点，然后我请他签名跟留下他的联络电话。两名男子为了博取店家信任，还在菜单上留了姓名电话，表示会回来付钱。但其实两兄弟在花莲地区骗吃骗喝已经是惯犯，这次说身上没带钱，下次又用其他借口，直到有店家在脸书社团发文揭发两人恶行，才发现原来受害店家超过三家以上。会不会觉得说遇到这样的一个状况，你好心结果人家吃霸王餐？当然会啊，当然会啊。可是因为我想说，如果是学生的话，我就觉得说就算了。兄弟俩的惯用手法是先留下假名和电话，后来店家用电话联络，发现早已被封锁，就走进来说他们是慈济大学的学生，那赶着去上课，身上的话是没有带到钱这样，那看是不是方便他们先点餐，等到中午下课的时候再过来做结账，金额大概370块左右。自称是大学生，但实际上只有一人曾经就读过慈济大学，而且三年前已经退学。两人的父母表示，兄弟俩每次回家拿了钱就跑，实在是管不动。这次两人又闯祸，没打算报失踪，反而要店家体谅。为店家自约定时间，皆无法与两人取得联系后，使发觉照片，便向本分局报案，并将依刑法诈欺罪嫌函送花莲地检署侦办。兄弟俩滥用店家的信任，在早午餐店吃了接近400块的霸王餐，其他店家累积起来也高达上千元。警方也呼吁店家报案，不要因为金额数目小就轻易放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